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想起过去了，那时候只有3张球台，所有人都在排着时间训练。咱俩年纪小，没有参加过大赛，都排到最后，要把时间留给真正的选手。我们东星城的规矩真好啊，机会永远都留给最需要的人。贺老的家里人多，所以我们就在这儿等着了。场地都准备好了，我亲自订的。明天早上，我去贺老家接人。剩下的有东星城的人在办，你不用太操心了。你不想说话就别说了，我们是来陪你们的。
对了，狗，你昨天去我家拿衣服的时候，我妈没跟你说什么吧？没有，昨天晚上你家里人很多，大多都是台球协会的人，我怕他们跟我说什么，在门口拿着就走了。联系过了吗？没有呢。我想着反正今天就要见了，就没打扰他。今天追思会，昨晚上肯定有好多事情要忙。你公开赛的事，家里人还不知道，但也别把爸妈当傻子。贺老一直在和你妈打电话叙旧，多少也猜到了一点。你问过？你怎么说的？我说，我一早就知道是我撮合的你们俩。我早就计划挨这一刀了。我已经和我爸打了招呼，只等时机成熟解决问题。你妈从小带着我到处打比赛，和我亲。有我亲自帮你扛了这第一刀，应该不会有问题的。希望是吧？最主要还是林阳自己，自从回来，这一路为人处事做得足够漂亮，从公开赛带起了中国最好的成绩，到和恩师握手言和，再到今时接手东新城，早就潜移默化提了不少印象分。放心吧，我看你妈脸色还可以，没有生气。谢哥。我最担心你弃赛回国，到时候不光丢了成绩，还会让爸妈以为你爱情至上，不负责任。那我是不会的。恭喜你，又拿下一个冠军。总算笑了。我好像比赛完了也高兴不起来，夺冠了也是，就只想快点见到他。过去吧。他们去医院接江阳了，应该快到了。我去看看他们。辛苦了。人差不多都到了。有什么能帮忙的，尽管说。你已经帮到了，谢了，帮我照顾他。仪式要开始了，我先进去。
感谢各位来参加老师贺文峰的追思会。老师贺文峰这一生创办了东新城，育人无数。他虽然没有参加过什么国际大赛，也没有世界排名，但他教育过的人，影响过的人，不计其数。今天很感谢大家从五湖四海匆忙地赶过来，久违地见到了很多师兄、师姐、师弟师妹和亲朋好友。能到这儿的，我觉得咱们都是一家人。最后还有一句话，趁今天大家都在，师娘就授意我告诉大家了。老师走之前的遗愿，就是让他的关门弟子林逸阳接任东新城的负责人。这件事我和林逸阳都同意了，所以东新城的新负责人是林逸阳。师娘，今天我想说的话，小五都替我说了。在这里，我代表老贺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，最后来送他一程。老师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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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姐，谢谢，姐，谢谢。姐，谢谢，姐，谢谢。妈，飞了10几个小时，累不累？还好。刚才同事再不好跟你一直说话，你这脸色不好看。飞机上没事吗？睡了，可能就是飞太久，有点累了。回家。姨妈，哎，小东一起吧，外婆在，要跟你们一起吃饭呢。好，我开车跟着你们。好。妈，我能不能晚点回去啊？外婆很想你，你不先回去看看？
我不会太晚的，我早一点回去行吗？去吧，别太晚。哎，谢谢妈。不怕被人看见。我妈已经知道了。我哥跟我妈说，是他撮合的我们俩。你准备去哪儿？要回东兴城了。走吧，陪你回去。第一次来吗？我特别小的时候来过一次，但是那会儿好像还没有这栋楼呢。六哥回来了，都有谁回来了？没几个，他们约着出去吃饭了。我急着回来寄几个快递给办签证的中介，就先回了。那我先走了，六哥。嗯。姐姐再见。哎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六叔。嗯。六叔。六哥，还好吗？没事。在暴雪时分，遇见心动的人，就像在午后喝到了好喝的草莓牛奶，遇见对的你，暴雪也会转情。蒙牛草莓牛奶，牛奶美味，营养对味，你也来一袋吧。他在东兴城备份停靠啊，叫你六哥。本来就是差不多跟玲玲一块进来的，当然叫六哥了。是不是在想，我要回来了？每天都在这里，就会每天都见到他。训练比赛，天天见，反而是跟我聚少离多。我还没有回国的时候，我们才叫聚少离多。你今晚被谁拐走了？
你们昨天晚上都在这儿待着的？对，大家都睡不着，早上要一起走，就都来办公室了。人不太舒服。睡会儿，睡会儿吧。我昨天晚上才真的决定接受。自己的东西都还在自己收拾，这里的宿舍也还没有收拾出来。这几天只能睡这里了。但感觉只有回来才安心。睡吧。哥，找个家吧。你过去为了我吃太多苦了，后来我过季了，挣的那点比赛奖金都给我买吃的、买练习册了。这现在我都成家了，你是不是也该有个自己的家了？孟小东给江阳打电话，江阳找我说让我把你叫醒，说别太晚了，今天刚回国，家里边都等着呢。知道了。
干嘛呢？刚下过雨，不好叫外卖。我问问六哥是不是，一块点。六嫂在呢，还在啊？这都快10点了。哎，不是这俩人不是瞒着家里谈恋爱呢吗？这么晚不回去，不怕被发现啊？有你什么事儿啊？走吧走吧，多点点，正好我也饿了。嗯。本来以为下午能醒的，没想到一觉睡到了晚上。都太累了。你们这儿真是比老北城大多了。一开始也只有这间办公室和几张球台。我退社那年，江阳接了手。后来的这一切，都是他的功劳。这我哥说过。他说什么了？他说江阳刚接手的时候年纪特别小，20刚出头吧，一带东兴城就带了10几年，其实根本赚不到什么钱，就是凭着一腔热血，还有真心的热爱。其实他胳膊的手术早就应该做了，拖到现在都是因为球社。他最好的10年一直在分心，分心给东兴城，要不然个人成绩肯定可以更好。希望这一次他可以自由几年吧，单纯打打比赛，就当是我补偿他了。你这次为什么突然决定接手东兴城了？一开始我也不想接的，一是因为对老师有愧，二是因为跟江阳的理念不同，他想用明星球员的号召力来壮大这行。我想培养一种类似斯诺克发源地的文化氛围，所以原本回国是打算单干，但后来跟老师聊了几次，发现吴老师其实是支持我的。不早了，走吧。白天过来的时候，看到有小朋友过来练球，你们东兴城还招这么小的孩子？不是，是兴趣班。球社每个星期有几天会对外开放，一些家境不宽裕的球员会做陪练，赚一下外快。我们北城也有这种，不过不是在俱乐部里开兴趣班，是那些选手自己出去打工。欣然姐，啊，你过来了？哦，你这么晚还没有回去啊？我今天有课，教小孩子的。一块吃点再走吧。哎，孟大少爷还等着呢。还用等你吗？不用了，我会很快回来。可是我记得欣然姐一直没有俱乐部啊，都是独立个人打比赛。他过去是东兴城的人，
后来退役了。前段时间因为家里人生病，需要钱，就又出来打。江阳让他在球社里免费训练，还给他登记做了陪练。但他还是不算东星城的人，这样奖金就不用给球社分成了。怪不得，比赛的时候报名信息，他俱乐部那一栏一直是空着。他也是江阳卸下大任前说的最后一人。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我一定照顾好他。江阳真的是能带东星城10几年，兢兢业业，真不是一般人能做到。道义、义气，我只能想到这2个词。每次看到你们东星城的人，我都有这种感觉。武侠小说看多了？没有。走了。我要先回住的地方一趟，去拿一点东西。没关系，宿舍要是收拾不出来就算了，在办公室再凑合几天吧。还好你接手的是东星城，都是自己人，几个老师都看着你长大，虽然固有印象难以扭转，但都不会真的为难你。明白。东星城什么样，里面的人什么样，不用你跟我讲，我都知道。我是担心你。我这边事情不大，主要是你要少操心一些，好好养着。你要是养不好，我也就白接手了，不是吗？小师弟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老师是真的对你抱有期待的，他也希望东星城能够改革。过去呢，东星城是个开拓者，未来他也希望东星城不只是个球社，能对行业有贡献。明白。行了，刚护士过来，我有点发烧，得先睡会儿。睡吧，等忙过这几天去看你。挂了。球社教练，喂，陈教练。没有，您说。对，没问题。明天吧，明天早上。刚刚那个路口最边上的房子就是我们家。记住了。你刚打了一路的电话，你都没跟我说几句。刚接手，都是工作。我知道，我不是在抱怨，我就是心疼你嘛。乖，我这几天应该没法陪你。我不是要你陪我，其实是我想陪你，但是我这个人吧，我不太会安慰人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就是你在就够了。
你才回来3天，感觉人都瘦了一大圈儿，衣服也不合身了。夸张了，就是这几天没怎么休息啊。你等一下回去的时候得慢点开，我刚一路帮你看着，可紧张了。好，知道了。那我走了。去吧。外婆，哎呀，你总算回来啦！你怎么还没睡啊？我今天晚上怎么睡得着啊？我就等你回来聊天呢。我妈呢？你妈和小东在楼上谈事儿，他们谈他们的，咱们聊咱们的。快坐，快坐。好。想我了吧？哥，你把我拐回来了，这就不要我了。说什么话呢？让你负责这里的囚房不好吗？你哥不也是一个人盯着那边的囚房吗？那你的理想呢？抱负呢？蓝图呢？说好了一起打拼天下，转眼就跟着过去的人跑。我师兄受了伤，最近做不了事情，我这次回去也算是临时救急。董事点知道了吗？盯着这里的装修，等开业了我会回来看的。有任何大小事情决定不了的，随时打给我，跟过去一样。以后呢，就是你忙你这个囚房，我忙我的正事。这里就不是正事了。这里是家事。那你吃鸡翅吗？我去给你炸2个。别折腾了，着急走。反正啊，你要是馋我的手艺了，就尽管回来住，这是家。杨哥，我看你和嫂子感情挺好的，就没想过定下来？我是已经认定他了，但我们在一起2年零4个月，真正见面的天数并不多。
还是见得太少了。我让他看见的，一直都是最好的自己。那个会烦躁失忆、颓废不自信、有坏情绪的我，他几乎没有见过。我也怕他再了解我一点，会失望。而且，他也才刚毕业。我想，不管是他还是他的父母，都不会想这么早结婚。不是和你们说了吗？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，让大家先回去休息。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说卸任就卸任，说换人就换人，搞得我们这些老人呢心里慌啊。我们把所有的教练今天都请来了，运动员各组的带头人，还有东星城的会计、后勤、食堂、宿管这些部门的带头人都来了，就在会议室。帮我拿回宿舍。我们开始吧。好，走。这都几点了？他们干嘛呢？开大会。人家是新官上任385，咱们老六这一上任啊，就被火给烧了。其实还挺好玩的。顿挫从小谁也不服，现在好了，成了负责人，身上扛着东新城这仨字儿，不得不服软了。还笑？哎呀，你就放心吧，这都是能捅破天的主，搞得定的。这才是个开始呢。这小子要是想在东新城大展拳脚，迟早要面对的。别担心了，他们几位都是做事儿的人，最主要呢是他爱东新城。这突然换了负责人，多怕耽误工作嘛。我同意。再说，九球的负责人可是连连，他在你还怕顿挫吃亏啊？这可是东新城的双连，过去最难搞的2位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出属于人生的意义。